大家好，我邓慧文阿慧陪你做会心思有人知。哇，许多要吃年夜饭啊，大家有传好势无吼？哎，过年的时阵，咱心思有人知阿慧嘛帮大家选精彩节目的内容。今日要来讲啥会咧？咱来想看卖吼，其实一年个过去啊，除夕吼，这过年前上尾一天，大家心情嘛感觉真复杂。今年经过真济代志，有个人拢感觉讲啊，今年我实在是真辛苦。啊，有个人嘛感觉讲，因为疫情吼，这个疫情的问题，所以经济啊，收入各方面，那无讲过去遐尼好吼，咱就是除夕可能心情上较孤单，但是无要紧，吼，咱大家拢做伙。不管有团圆无团圆，咱家己跟家己团圆，自己跟自己内心所有的部分可以好好的面对，这是很重要。今天要来请大家听的就是我跟吕秋远律师，这介绍吕秋远律师有出一本册叫做《遇见熟年后的自己》。好，咱那船要老哦，还有过过几年，都过老几回啊哦。那那慢慢年会愈大，年纪渐长的时候，有哪一些要盘算的事情？好，自己要给来想好。我们熟年自己照顾好自己，一些该知道的法律知识，还有一些生活的哲学哦。最后来听下今天的节目。大家好啊，回过来啊，今天我们要谈一些很有用很专业的问题啊，这个超出了阿慧自己可以解释的范围，所以哦，咱今天请到这个大律师啊，真的是大律师来，这是我们的吕秋远吕律师。吕律你好。欸，阿慧你好，你当时台语变这么好我怎么不知道？咱刚才不捌用台语开讲，不捌开讲给大家听过。当然唔得啦，我都唔知讲你好讲台语呢。我唔知你好讲台语嘅吼，好啦。现在讲讲，你台语，你台语，我听起来真好，真标准。谢谢谢谢，安尼有办法无？安尼有办法？无啦，真好真好，一百分。来，吕律师，吕律师吼，防疫，防疫期间关喺厝诶四个月，竟然出两本书，是要惊死人！你写紧，你咪使啊！我甲你用特工吼。伫个办公室，甲伫厝诶，我感觉两个所在嘛，两个店安尼走嘛吼。啊，因为我惊讲吼，七月份以后吼，我可能若讲真正疫情解除了后，我可能对即个变哪讲，我可能认为讲我人生吼都无想要上班啦，所以我维持讲我爱去办公室行一个坐一个安尼。啊，去行一个坐一个吼，啊，反正都无代志嘛，想讲好即马要创啥，我人生无梦啊，拢无法度开店，无法度接生意，要安怎？好，来写册。啊，反正出版社一直甲我催嘛，伊讲哦，你一礼拜同无爱写一个五千字、六千字，我讲你伫装笑诶，我甲你讲，一天我就会写只一万字，我拼互你看，结果怎拼出来？哇，是足正面诶哦，我甲你讲，我伫厝诶四个月，我拢无想讲来写册，我感觉讲，那无法度搁行出去哦，人生那无未来，我那无法度搁做心理咨商啊，搁上课哦，我这四个月写册要创啥？所以我逐工拢在做面包啊，甲己拿算。我跟他讲，我自己嘛无写，无讲，因为你无，因为我你讲哦，你有囡仔伫边啊吼，我都写了，囡仔伫边啊无再留下了，是安尼吼，你无啦。因为囡仔有需求嘛，伊希望讲啊，妈妈，我甲你讲一下话，也是讲啊，你爱陪我佚佗，你爱陪我耍。啊，妈妈，你伫厝，我嘛伫厝诶，我免上学啊，我著甲你开讲就好啊，咁样呢？是，一般就是啊，无多啦。所以辛苦啦。咱来就讲到咱诶主题啊，吼，咱为着囡仔付出遮济，咱来老来吼，而且囡仔吼，毋知安怎对咱，这是足济人拢关心诶问题。咱听众朋友嘛，真想要听这個，即摆律师吼出的这下诶册来有两本啊，吼，咱今日要来讲其中诶一本，叫做《遇见熟年的自己》。这个遇吼，毋是拄着年哦，是有点先看到吼，预先对不对？好，预先看到熟年。的自己里面是写老后自在的生活法律，就是你要怎样几块法律的地写哦，你老来在活了较快乐哦，唔通安尼，甲囝儿来，甲囝儿小过哇，真济代志不准。所以咱头一段我先来问你，你这册内底写足济部分，我感觉哦，我大开眼界呢，我觉得真的是救苦救难。来，咱来讲有真济人哦，该因到迄个牵手哦。
熬着熬着，受尽欺凌，终于老了。刚刚囡仔拢大汉了，想要来离婚呐，哈、哦！你找来有写一个熟年离婚前的思考，哦，啊是要思考啥会？啊，都已经二十年来决定讲，等囡仔大汉都要离开你啊！来，我要思考什么？无啦，是安尼啦，人生吼、哦，有当时啊，咱查甫，尤其查甫人吼、哦，拢未去想一件代志，讲今仔我为这个伊会想讲，我为这个家庭做牛做马，我打拼三四十年吼、哦，我退休啊，啊当然老来嘛吼、哦，啊感觉讲人生较幸福，啊好啊，甲某过，老婆吼、哦，啊老狗，啊甲这个家庭安尼好啊过，啊这个。囡仔都大汉啊，吼啊，娶孙等啊，安尼就好啊。但是无你想到一点，过去这三四十年来，你安怎对恁某、对恁囝？因为你无用事业嘛。啊，你若无去经营，你经营事业，无去经营家庭，甚至讲，你讲为虾米我都无去经营？有啊，我钱拢有摕转来啊。对啊。好，像阮老爸就是安尼，阮老的就是安尼。阮老的讲，我这世人吼，伊外自我咧，伊讲吼，我今仔我唔捌办过虾米卡片家己用。今天拢恁老母伫用我的哦，你讲信用卡哦，嘿，伊讲我唔捌办过卡片，我甲你讲哦，我这世人吼、哦，邮局的家境簿啊，拢是阮某伫管的，吼、哦，我对这个家啊，我对这个家庭啊，我付出真多，嗯，吼、哦，啊，我有啥物对不起你呢？对不讲哦，你知影，就一个太太角色来讲，伊思考这件代志讲，我为这个家庭我嘛付出真多，但你有甲我关心，你有甲我溺爱无？什么做义爱？咱台湾人吼，伫思考义爱，就是讲我钱有摕到，等下我就负责任嘛。我也无外口去花啊。我今仔我是要安怎？对，伊讲唔是啊，你有伫经营家庭，唔是你无花，你提钱等下就好啊。哎、欸，我今仔我无伫外口做事，我甲你提钱是应当的嘛。啊，无要安怎？但是你讲你基本有做够啊？我问你，基本你经营家庭敢基本就好呀？你今仔有对我有加疼惜无？安怎疼惜？你有甲我牵手，有带我去散步无？你今仔有去关心讲咱厝内大大细细的代志无？囡仔读国小二年的时阵，你伫创啥？伊读国中二年的时阵，你伫创啥？你逐项拢无伫关心，拢无伫处理啊！啊，你对我你有了解无？你知影我爱啥无？唔知影啊！所以到后壁有一挂查甫人，我真正以前我甲你报告吼，伊真正有个人伊安怎做吼？伊甲老啦，伊退休啊，因某讲我不爱甲你对面啊。我逐天甲你面对面，古早吼，你阁会出去做事，啊，我一天八点钟我自由的，即嘛无喏，你转来啊，性地遐歹，吼、哦，你讲你钱拢你赚的，所以对我大细声不如意就他妈细细念，啊，无就是甲我转伊转倒，我古早为着囡仔，我哩奶即嘛恁祖妈唔肯咯，在你的，哦，我今仔我要来走，啊，要安怎走嘞？今仔就那有就是找你讲，啊，那无就找律师，啊，我你讲，我有啥物唔对？那安尼，伊讲有啊，你有唔对啊？我叫恁囝来作证啊。讲安怎？讲你古早的时阵哦，十年以前歹甲我拍过，对我讲话拢无客气，拢敢那会晓讲啊，我钱恁白赚的啦，啊，你查某人你闻伊无嘴啦，点点啦，哦，好，安尼，你讲迄个查某囡仔，卖讲查某囡仔，吼，咱乡村年岁拢大，迄个咱讲伊安怎想？你讲这个查某人，伊袂使看应出应字啊？伊讲无啦，那安尼，即嘛男女平等啊。我想到我袂再跟你讲，所以伊即马变到讲，咱查甫吼，伫想的代志，甲查某伫想的代志无同。伊太太伫想的是讲，咱爱好好行，咱平等的，好好去处理。尤其即马社会进步嘛，咱讲太太要看即有诶无诶物件真济啦，吼，伊会去学习嘛，伊会去了解嘛。啊，咱做先生诶，咱无用嘛，咱逐工咧拍拼，咧关心生理，咧关心即、這个，讲咱有趁钱无趁钱，所以两个人愈行愈远，两个人无往无共款诶方向去行。你行到一个程度诶时阵，你转来回头一看，啊无啊，咱愈行愈远啊。所以佮老来，毋只有真侪，愈来愈侪，真正阿辉，我甲你报告吼，真正真侪。真济吼，老岁仔到后壁，我拄过同年岁同关的是78岁到82岁，嗯，要离婚。伊讲我吼，我会记迄太太来找我的时候，伊讲吼，我死都唔肯入领导的新厝牌啊。哇！啊，你问伊，你讲啊是安怎？那会大家冤仇结结当？对啊。伊讲无啊，伊讲无啊，唔是啥物冤仇啊，我都是挡袂掉伊的性地啊。伊若啉酒醉。吼、哦，有啦，伊钱拢摕转来啦，啉酒醉就甲错干六条啦。
我冻袂调，我想到，我古早为着囡仔伫饮奶，我即马唔免啊，我要饮奶啥？等下律师，我感觉你讲了真激动，袂输讲你是查某一方的。我跟你讲，唔是，因为阮，我跟你讲，咱讲哦，你中文北京话有一句话讲久病成良医。我爹爹嘛，你看到这种诶，好啦，你自我感觉良好，系啊，无啦，你跟咱真侪大哥们吼，咱听众来的真侪大哥们，真听你讲啊，当头棒喝对吧？啊，这中间有啥物法律的底线诶？你譬如讲，我拄啊听到足震撼的，就讲、是，所以古早我囝细汉的时阵，我甲拍声骚啊，甲骂啊，是爱有诶讲。可能较过分，有一点仔家暴。啊，阮某即马可能六七十岁要离婚，叫阮囝来作证二十年前、三十年前的代志，安尼判我讲爱离婚哦。有可能啊，伊若讲你这個老爸从来拢唔捌关心囡仔，我真正讲真济呢，真济什么囡仔啦吼。啊，这个时阵我若硬讲，我钱拢有退转去无效吼。嘛是判我讲你情感上没有付出，还是家务上没有付出，会甲我判离婚吼。法官会安尼讲啦，法官会讲啊，恁某都要自由，无你就放伊走啊，人都无要甲你做伙啊，啊无咧，啊恁囝，你真真趣味吼，你讲你有经营家庭，我甲你借问咧，是安怎你二十八岁迄个后生，甲二十三岁即个查某囝，会来发言讲拢阮老爸不是，是安怎？啊！你讲你有拢有提钱转来啊？嘛无我靠！我讲，其实咱今日做趣味，你讲查某人的话，我讲查甫人这边的查甫人讲，黑头温到无，黑头温迄个无，黑温的无，囡仔拢伊在搞，伊拢甲囡仔洗脑，啊来跟我打，所以囡仔拢去互伊洗脑，啊进来拢来讲我唔好，这就是典型的回答。哈？李贝回啊！李贝回李贝回，囡仔会闹，囡仔会闹，八岁进前都洗完啦哦，八岁进前。好。好啦，安尼我刚刚咱两个对话的时候，大概小想者吼，你唔通就是讲，你敢那认真拍拼哦，你拢无管你的牵手，你后摆会当好好告老，这不遐简单啦吼。啊，那万一真正要离婚，这个财产方面爱注意啥会哈？财产是安尼啦，其实吼，咱有分两种状况，一种是讲红阿婆拢有在赚钱，对不？阿公阿婆若拢有伫趁钱，当然都爱看讲，咱毋是讲趁了多爱分哦，是欠了多爱分哦。就是讲，我今日我譬如讲，这间厝我登记的啊，当初是恁爸出钱，恁爸买，所以讲这个厝是伫我的名下嘛，吼、哦，伫我的名下，今日若要离婚，我都爱分阮某一半，毋是讲今日我欠偌济，我趁偌济啊，所以有一种可能是。我赚了无济，但欠了济。还是讲我赚了真济，欠了少。这拢有差别。所以讲，所以你是叫大家唔通欠票？唔是，所以要好好经营家庭啦。你那拢想要叫富民啊？等，我想要这个个问较清楚的吼。但是真济人拢是表面上是一个人赚钱赚较济，我感觉嘛无一定是查甫人啊吼。起码有为的女性嘛，就这我一定爱平衡一下啦吼。像我嘛，就是有在上班呐、啊，咱这种查甫，咱家己有欠钱对不吼？所以譬如讲，起码用赚较济迄个人。那是讲买一间厝，还是这间厝一出较济，但是登记另外一个人的名，还是登记两个人共有，哈，啊，这那离婚的时阵要怎处理？我就想是安尼啦，你若讲哦，这间厝是婚姻关系下的买，哦，将来离婚的结婚后买，结婚后买，就是扣掉贷款以后，剩的钱一人一半。简单讲就是安尼，靠掉贷款以后，这间厝会价值。我贷款还袂清嘛，这间厝我袂譬如讲千二万，我贷款过六百，啊，无剩六百，六百就一人三百多呢。但是这应甲登记上的名无关系了。无关系啦。我刚刚我就是要提醒这点，律师你甲大家说提醒的，咱真济女性朋友拢叫是讲厝来囥喺外面哈，都无问题，唔是安尼呢？无啦，唔是啦，迄个对方嘛是同款会使，讲实话实在，讲对方同款会使分啊，真的有差别。好，你刚有个啥物规划？就是阿公阿婆的财务，你有啥物建议无？我是感觉安尼啦，就是讲咱唔免去想讲钱拢囥伫个乡下啦。哦、重点是咱家己吼、哦，本身爱去想个清楚，讲
咱这个钱捞来爱欠偌济，爱安怎处理吼？啊，大家吼爱一个公平能力啦。安怎都公平。唔通想讲登记的，唔通想讲登记的家己名下，这物件就一定你的，无一定哦，这真正无一定哦。有当时啊讲，你像我拄啊讲讲，你厝登记的对方哦，你登记的对方呀，离婚的时候你嘛是爱分啊。但是当然啦、啊，咱即卖想的是离言啦。你若讲大家感情真好，登记的相克拢无差啦。啊，当然过来个有较复杂的问题，就是讲，等你有时间咱来讨论就是。那往生的时阵，这钱安怎分，这个是另外一个问题啊。但是像我拄啊讲，你讲你有要离婚，原则上以公平来讲，吼，咱以公平来判断。啊，那无要离婚者，其实登记的相片拢无差啦。我讲你安尼讲，大家都未烦恼，但是大家都是惊讲，拄还有你讲者，讲讲真正无在经营家庭，唔知发生什么代志。啊你，你找来这个有写到一个吼，有的人是，譬如讲进前已经离婚啊，还是年岁较大才拄到这个伴侣对无？所以就同居，但是无要结婚。这种你也有一个提醒，你若跟人长期想讲同居关系，财务方面要注意什么？不然分手，你有啥物拢无啊？不，这种咱讲者，咱其实吼，咱老一辈较少啦。即卖是讲有诶少年人，差不多三四十岁啊，迄种诶较济啦，吼。伊讲，我都无爱结婚嘛，结婚要怎啊？结婚一张纸尔，客户就一张纸，这要怎啊？哦，有诶安尼想嘛。啊，咱若是讲吼，真正有诶是安尼较侪，是讲咱我离过婚啦，我差不多五十岁吼离婚。啊，离婚了啊，我就去熟悉一个讲袂歹啊。大家拢有家己的囝儿是谁啊？拢有生啊嘛吼，也是讲好啦，阮两个拢唔生无要紧啦，反正就五六十岁，咱离婚阁熟悉这种诶。我的建议是讲尽量吼，你若无要离婚，财务一定爱清楚。怎么财务一定爱清楚咧？这个拄啊，咱讲诶，讲结婚迄个无共啊哦。因咱拄啊讲诶结婚就无共，咱拄啊讲诶结婚是安怎？讲诶结婚是讲，你两个就原则上，咱当然是希望讲老啊则久啊吼。脑底经营家庭，尽量卖离婚啦。当然，咱会安尼想嘛，吼。我今麦要讲的是讲，你若是讲两个干那要同居，无要结婚，坦白讲啦，结婚有伊法律上吼，真重要意义滴个啦。嘿啦，还一个保障啦。啊，你若你考虑到这吼，原则上，嘛是尽量看会当。就是爱清楚就是啊，你唔通一厢情愿呐、啊。我刚刚想，我等下过来问律师哥阿姐，但是我感觉讲，那我了解就是讲，那就无即个婚姻契约吼，譬如讲，你参加对方的投资吼，还是讲恁做伙买啥吼，你拢爱分好清楚吼，爱分好清楚。啊，唔通讲一张信用卡，你的名啊，伊在刷来刷去，到时那卡债，你都。弄袂清，对，救钱啦！啊，这等下，律师，咱今后大概喘气，咱第一段讲到大概进拢真烦恼吼，大概小喘气起来。烦恼，好。哇，咱听着吕秋远律师吼，律师来讲，这你那是老来无经营家庭，你都会安怎？你的报应就会来哦。这那个其实嘛袂安怎，咱坦白讲。我都在讲啊，其实我拄到的，卖讲小少数啦，其实一定是有啦。但一个重点就是讲，其实有当时啊，咱啊太太对咱吼，嘛是有一挂感款有感情滴，唔是讲我拄啊讲啊，我拢无经营一定会发生，只是讲有诶代志，家己爱考虑清楚。譬如拄啊阿慧，你拄啊讲诶讲，迄件嘛，你讲同居就好喔，啊是要结婚较好。其实这个物件甲财务真正。真侪关系，你财务吼，那是同居，甲有婚姻关系，你思考绝对无同款啊。对，因为你拄仔咱讲，讲我若要甲阮某离婚，老啊六七十岁，同无我囡仔，我阁有钱通分嘛。嗯。啊，但是重点是，你若同居，你是啥物都没有，爱是无爱较惨死，无爱较惨死，讲啊，我囡仔我一定爱甲阮某安怎拄安怎，迄种迄 OK， 有婚姻关系，无婚姻关系时阵，人要甲你放下，你是。什么都没有呢，脑损呢。好啦，所以这吼，大家好好想看卖。啊，咱过来讲，我刚才感觉讲，你这熟年，你这本册，我说遇见熟年的自己，我看完感觉讲，那老来烦恼叫你坐来，咱来讲另外一条老后的亲子关系，好不好？这样我用一个问题吼来开始，请律师来给咱这个开示哈、嗯。就是讲，咱讲。
我有几个囡仔吼，唔拿一个囡仔啦吼，但是呢，有的都是刚刚讲吼，较不好啦吼，啊，有的较贴心。我刚才在指定讲，那老来身体那歹，哎，要互相照顾，一个刚才在指定老后吼，这个谁来照顾我嘞？你叫我下姐，什么预定监护，甲指定监护人啊？那个一般我想讲，这监护人是讲囡仔要多一个大人，爸爸还是妈妈来顾？哎，结果老人嘛，也是预定监护哦。即嘛是安尼啦，咱先讲一个基本观念啦，吼。法律上，咱老啊嘛是家己顾家己啦，啊，要家囡仔提钱，这另外一回事吼，再个讲。我即嘛讲的是讲，因为即嘛人吼，阿兹海默症啦吼，还是讲老人痴呆，咱讲俗称老人痴呆，这问题愈来愈多嘛。八十岁以上吼，差不多四个老人都有一个可能会失忆吼，就是讲会较头壳较无清楚。今仔我头壳无清楚的时阵，今仔我身躯哦，可能有一寡厝，有一寡厝地，有一寡财产。我当然我希望讲这物件会使优先摕来给他照顾嘛。嗯，好啊，想要处理。想要处理。基本观念是安尼。嗯，一个咱老伙仔的时阵，也是讲咱这个头壳较无清楚的时阵，会使去申请咱讲监护宣告。吼、哦，监护宣告是啥物意思嘞？就是讲我今仔要求法院吼，甲、哦、阮老爸也是阮老母。甲宣布一个讲，伊需要人监护，啊，需要人监护时阵，就会法院就会选一个监护人，嗯，来负责处理伊的财产，嗯，哦，啊，这监护人来处理伊的财产的时阵，原则上，伊若要卖厝、要卖地，都要经过法院同意，所以对大家拢有保障，因为囡仔会惊嘛，咱囡仔生三个囝，大汉囝可能来顾，嗯，来顾这老爸，可能第二、第三来讲，嗯，啊，你是安怎，遐好心要来顾老爸，你要分伊的财产哦。嗯，吼、哦，要家己的土地卖掉哦，要家己用哦，所以大家烦恼嘛、嗯。所以这状况之下，老爸还是讲老母，一旦啊头壳较无清楚，咱做这个物件，咱讲监护宣告的时阵吼、哦，对这个大家拢有保障，因为这老爸老母的钱都要提来，互咱，互伊家己去看病、生活，吼、哦，再食穿、再用开支，拢啊用出，再来出来吼。哦啊，即马敢有真侪，咱真敢有真侪人知影这条，真侪人用这个监护宣告嘛，真侪人去申请吗？其实足侪人拢无，我其实阿辉话你讲哦，佫严重的是安怎？佫较严重的是讲，伊今仔日无对无，无去做监护宣告，啊，老爸就可能啊头壳无清楚啊，囡仔吼有诶外派心的呢，叫老爸去办这个应监证明，有诶叫老爸联系签名，带去地证。去办一寡有诶无诶，怎个土地拢过互家己啊？啊，过互家己了，老爸百年以后，这囡仔才来冤讲，大兄，你是安怎甲老爸土地过？用老爸送我啊？用老爸头壳无清楚送你？用老爸当时无清楚，老爸话清楚咧吼。嗯。阿变喏，你无做监护宣告，就是大家要过，就无一个法律上的依据嘛。对对对。所以大家冤啊。好，然后拄仔讲，你讲一定监护什么意思吼？一般咱都要讲监护宣告，敢那会当选咱的亲人尔。譬如讲，今仔我可能我老啊吼，啊我今仔可能爱选的是阮太太、阮后生、阮老爸、老母、我的兄弟姐妹来做我的监护。啊，那拢无袂安怎？什么无尔？有诶是感情有够歹歹。对，我甲我的兄弟姐妹、阮老爸、老母亡先啊，我无报。啊，阮囝甲我关系真歹，我兄弟姐妹甲我嘛真歹。我算讲六亲拢歪甲连的这种诶、哦，做人真失败。嘿，我都做人失败嘛，对不？好，但是我甲阿辉也真好，阮两个人感情有够好。好啊，提来等等，我拢甲你卖卖啦。嘿，这个时阵呢，我就去法院讲，哎，我来做咱两个人吼，先来公证，不是公证结婚啦吼，公证干嘛？我惊一个。无啦，公证啦，有一天监护宣告的时阵，我会使指定你来做我的监护人。哦，所以陌生人买晒，我唔免跟你有啥物亲人的关系，系你唔免跟我亲戚关系，朋友买晒，一定监护的这点真重要，因为进前吼，咱拢咧考虑讲，啊，有个人都六亲不认啊。啊，有的人就听多清白啊，等下等下，请教一下、嗯，但是我感觉这都有一个问题，可能一个老大人，以、嗯、譬如讲你要指定我好做什么预定监护、预定监护哈，但是你老囝，还是你的什么意外优先？意外怎么讲的优先？无啊，但是领导的人一定会反对嘛。
运动反就无效，一定干活的这点厉害。我讲好，我遵守，我做主。所以我讲，我方干活宣告啊，我那今仔我头壳无清楚啊，我要有谁来决定我的代志？我有法官决定哦，唔免我家己决定。这就一定干活厉害所在，所以我们才讲，你讲你要做干活宣告进程，同好先去跟人约束一个一定干活。好，我今仔个一个问题哈。一定干活要申请，这敢有年限？我即马头脑个清楚，我敢会使去先去做这个申请。不，即马阿辉啊，咱等下节目结束，咱两个就使去公证。我约束你，你约束我。好啊，听这种朋友，你别插一下。大家那边上来上来报道，是不是来公证？公证一点干活。啊，将来我那头壳无清楚对吧？我将来那咱两个好来，咱即马简单两个人，恁两家好感情无要紧哈。那譬如讲，我即马我头壳无清楚啊，咱等下这部好去做工程啊嘛，对不？做了工程以后，我头壳无清楚啊，啊，今仔我去哦，你就会使甲我申请监护宣告，我的亲戚嘛会使。啊，去到法院的时阵，法官就会讲，哦，这卢秋万这头壳无清楚哦，好，安尼决定啊，来这个以后我宣布，伊即马是需要监护人，但咱即马来算哦，看谁要做，你就甲这张提出来讲。法官啊，歹势呢！有指定我，已经介已经做一个一定监护啊，人就是我做。哦，迄当阵呢，阮老爸老母就反对，讲你凭啥？阿辉啊，伊个伊个感情好，无敢无我亲了。法官讲未使，伊甲阿辉啊讲好啊，都阿辉做。来比赛结束，就你做啊，不免算了。阿金嘛讲起来。这讲起来当然是真理想啊！但是第一就是阿辉袂好领导的人暗杀，吼、哦，来抢夺财产战啊！金马小姐，刚有啥物部分是讲，譬如讲你哪有家里吼，因一定分得掉的这个部分，应该有吧？一定分得掉。他们有一些，例如说财产的特留份啊，就是不关一对立寡不阿伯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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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阿伯是，死也叫第六分的代志。咱即马讲的是讲，伊即马头壳无清楚，阿伯甲死也挺多。好，阿你即个一点的干活人，敢会使讲，家你的地啊、财产啊，摕去做啥物处分？没使。我讲做这吼，讲较抽象的讲，叫做西溃。其实你都爱去管这人的所有大大小小的代志呢。我的管理代事，但是袂使处分你的财产。你也使提钱，你也使提一点啊管理费。譬如讲，咱两个约束好势，讲以后你管我的财产，一月你我你十万。我这也使约束。干嘛还在下？你不管都讲好清楚。我叫你这个无。你刚才三点要这鸟，你刚才三点要这鸟，你这点还讲好清楚。我拖地，你袂使卖。我刚刚你哪要卖？好，你哪要卖？爱为着我，爱为着我。譬如讲，我今麦已经无钱啊。哎，你要用什么油啊？嘿油啊！健保无付，所以我袂你的地去互你加油啊！嘿，还是讲我今仔我爱请看护，吼，我爱请看护来甲我照顾，啊，都无钱啊嘛！我财产我迄个活存拢用了啊嘛，家庭破拢用了啊嘛，啊，都爱卖厝啊嘛！好，你即马你要卖厝，你都爱去甲换你申请。哦，安尼了解。换你讲好，你才会使卖啊！这钱嘛，爱用我身躯的，袂使你家己提走。哦，安尼听着，这不好亏啦。所以那是讲有一寡今日甲爸母感情真正真歹哦，像即马真侪少年家拢啊，讲甲爸母讲袂来哦，两句袂到，我头都走，都无甲你往来。后摆你的爸母可能都找别人做伊的监护人哦，吼。那有可能哦，吼。拄只我前头讲迄个重点，你爱讲好清楚，就是一定监护人，我会使甲你约束好讲，我管理的代志，我一个月你付我偌济钱，这就是干那我的工作薪水嘛。对，因为那无钱石头吼，我想要变做你的一定。对啊，这亏都卖嘛，这亏钱这就卖嘛。啊，不然一定是你要一个月付我偌济。我阿你做一定的，青菜我人拢好你嘛，无要紧，你那安尼。啊，无啦，我今嘛要举例，我今、這个我讲我做你的一定监护人、啊，你跟我用手，我袂使开嘴讲一个月两百万吧，这伤超过吧，这都不合理，这有范围。我都无迄个钱，小等下，我都无迄个钱。吼、哦，第一我无迄个钱，两百万一个月里头哩。第二，你那真正要讲两百万，咱两个真正讲好啊，因为可能我有在想啦，在想啥？我在想讲哦，我财产拢刷好你啦。吼、哦，啊，用这个方式刷好你，还是讲咱两个都讲好势啊？你就欺负我戆嘛，我就决定两百万给你嘛。对啊，这物件甲换你去，我的家属会使抗议。哦，好啦，十万年啦。所以合理的，你一般
看过的，这是合理的是多少钱？那三五万都没人会有意见嘛？一般三五万那年啦。哦，就是大家想好，你唔通，无啦，我今日大家听众朋友听咱这波，今嘛做咱亲戚，咱你做咱亲戚的吼，干好人，一般是无钱的呢。对啦，所以唔是我想要讲这点真重要。我今日听众朋友等下拢卡电话吼，去招以后朋友有钱，然后朋友恐怕做人的一定监护啊，结果诶吼，好像你这你话讲这重点诶，你不要以为这样可以避税哈，什么移转财产、欧北乱布，无遐简单啦哈。恁即个这部法律的人拢头脑足好诶，拢无阿多咱这冲康冲胖哦。诶，那是囡仔哦，这讲到咱都话讲到囡仔对不？所以我觉得老大人讲哦，我那是钱，譬如讲我买厝买好我的囡仔，这叫做赠与嘛，吼、哦。阿姨那不好，我也是收回呗。一般是安尼，我是无你鼓励啦，因为我你讲啦，嘿吼、哦，有当时我最近定有种观念，就讲咱人老啊，那是迄度吼，要往生啊，迄财产税吼，迄个遗产税要安怎扣在伊个啦，卖去想遐济，钱你家己辛苦的上实在。但是有诶，老爸讲未听，伊就讲无啊，我即马我厝我都吼希望替阮囝啊，即马台北买厝真困难，我都甲先甲买，先甲出一寡钱。好，我甲你讲，嘿，有两种讲法，一种叫做照命登记，一种叫做证物，我就是送互你安尼，吼、嗯哦，我送你照命登记这件代志，将来绝对有冤家。我看过太侪件，譬如讲我即马生三个后生。我今仔我二十几岁开始拍拼，啊，二十几岁生囡仔，吼，啊，囡仔愈来愈大汉啦，我就反正哪赚哪买，我真敖想，所以三个囡仔一人一间厝，啊，拢老爸的财产，吼，啊，我买第四间工作租厝，安尼哦，真敖。好啦，等到你老的时阵，大汉囝甲厝买去啊，第二、第三个绝对抗议，伊讲，啊，即马这财产是照命登记，还是拢阮个人的？老二的一定讲，这间厝我的啊。老爸讲无咯，这厝是我当初是借名伫恁遐一人一间啊，囡仔敢会听你的？大家就来小叔啊嘛，啊小叔就来欢迎讲嘛，欢迎讲老李的就讲，伊讲我甲你讲哦，这厝吼本来就是老爸送我的，老爸就讲无咯，这钱拢我出的，好，啊两个开始冤家，啊咁好看，好，这第一种，第二种，真正送囡仔，甲老来啊，咱叫囡仔甲咱摇旗讲，哎。老爸吼，当初是买一间厝，吼你冇少甲我顾一下。伊甲你讲，啊无话者，一月你落一万块会使无？嗯。啊，老爸看要收唔收嘛？但是咱讲一个重点哦，厝好人就是好人啊，就跟他讲翁阿婆，咱卖讲老爸老母啦，翁阿婆啦，男女朋友啦，朋友啦，反正送人就送人啊，原则上袂使提倒转来啦，原则上啦。嗯。啊，你讲原则一定有例外嘛？好，咱即马讲原则上意外是虾米吼？但是真的例外哈，然后大概说震惊起来，说圣主啊，你到底买偌济物件？我跟那等下个等来讲，例外是什么？好，好，哇，那种一世人变色趁钱啦哈，想讲即马买厝愈来愈困难，先甲囡仔立只投投期款啦哈，还是讲先甲买只厝，竟然有这么济问题，我感觉即马做爸母嘛足困难的。困难对啊，如此讲，我那是买厝和外因呐，我真正是赠与哈，我唔是干那照名登记尔，但是我感觉讲买啊，感觉介有袂下是问题哈。你讲有例外是也当收回吗？有例收可以收回的例外吗？原则上是袂当收回啦。你若要讲例外哈，有两种，第一种就是讲，譬如我安尼，我甲我的这个囡仔要求讲，伊要甲我饲。伊若唔甲我饲，我就使甲我好伊个厝收回，这第一种。吼、哦，啊，但是这种诶，我坦白甲你讲啊，真困难。安怎讲诶？囡仔就讲好，我就会留你一万块啊。对啊，一万呢？嘿，你食好，五千就好啊。嘿啊，你已经厝，好伊两千万，伊好你一月你一万，你遐搞，你遐搞，我要活一百年哦，对不？收袂转来啦。嘿，都想迄种计想的，这第一种。所以这意思是这条行不通就是啊啦，吼。这第一种。好，第二种，囡仔甲你伤害，好，譬如讲囡仔甲你错，你公开场合无私底下无什么，对，譬如讲，囡仔伫私底下骂老爸三字经甲错，嘿，无犯法，侮辱，虐待，无犯法，私底下无犯法，公开叫声。哦。所以重点就是讲，那是对老爸老母，哦，公开场合错三字经，
吼、哦，毁坏老爸老母的名声，还是甲老爸老母拍，还是甲老爸老母恐吓，还是甲老爸老母即、這个就是讲，做一寡犯法的代志，今仔在下甲撤销的。但是这么做难的，你不要去搜证。你咪啊，去你是要录音啊，还是啥货？咱就爱教老岁仔人，咱就爱教老岁仔人安怎录音吗？哦，啊你后你后一本册都爱写这少年如何成为收证专家，我改你想者后一本册。都变作是安尼啊。好啊，我说所以讲这情况啊，都啊，但是囡仔即马对是多吼，干母抚养义务。法律上我就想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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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第三零波，这间厝无值钱，1,800,000，安尼尔。但我无其他的收入，我会使叫囡仔给我饲无？未使。你都爱甲厝卖掉去租厝，啊！你这个800,000厝卖掉开了，你才会使叫囡仔给你饲。好。不是讲我囡仔我有厝，但是我无收入啊，我无钱啊。啊那无厝。无厝，你都无厝，嘛无家头咯，无钱，无家头咯，你都会使啊，无存款，咱讲辛苦拢无钱。啊，存款是爱偌济，我寄银婆啊，又叫我做细汉迄个阿姨阿妈，给我的零用钱、压岁钱，我若老来，我跟他存迄本20,000，安尼嘛袂使叫囡仔饲我。你20,000用了就做囡仔套啊，20,000用了就做囡仔套。所以咱社会已经变啊，遮无钱啊，吼。你囡仔，你都爱无钱啊？好啦，你有钱就是袂使啊。所以，我刚刚才跟我今日刚刚，我刚刚讲，唔免想认真赚钱，啊，唔免想认真在欠钱，哈，应该打好关系较重要，对不？人是钱家是义务啦，不好是应该啦，就是安尼啦。你是安尼想哦？你做律师做遮久，结论是安尼。人生安尼才会快乐，唔是唔是，我跟你报告，人生安尼才会快乐。啊，那无你逐工一工干，你想讲，恁爸恁祖嘛，古早安尼，家己呐，哦，这个。钱用大汉，钱用大汉，安尼啊，囡仔，囡仔想到不好啊，啊，我你讲，即卖囡仔无得留影，好不好啦？囡仔吼，即卖讲我爱不爱你啦？那囡仔留影不好吼，那我看你写。我跟你讲，我看你脸书，你足敢讲的哦。你有当时啊，我看讲有这种连友吼，网友去给你、去给你回应啊。我讲你哪会使讲这种话吼？我会跟他无要听我的话啊，嘿嘿。我看你搁个回应啊，你搁个启发吼，你叫伊讲，你就是这种。我会甲讲，我会甲侬讲，我讲你的囡仔绝对不是看一点吼。无熟悉的人写一篇文章都会变。我吼，原则上是讲出伊的想法，不是改变伊的想法。哦，这律师就搞变好诶。无啦，有影啦，我跟你讲，大部分吼，今仔你讲啊，阮某就是看你的物件，啊，阮囝都看你的物件，所以无讲。我跟你讲，不是，因为吼，无人会为着一个无熟悉的人写的物件，就改变自己的想法。一般来讲，都是一啉奶真久啊！啊，有看到讲，哦，对，就是安尼啊！原来有人跟我想的是同款的哦。是啊，所以今天伊安尼去做。好啦，所以我刚刚一般来讲不是安尼啦。我刚刚讲的这边今日听到这吼，法律上一挂知识大概呐记无清楚，无要紧，弄个再去查，再请教专业的律师。啊，嘛会使看咱吕秋远律师这本册吼，《遇见熟年的自己》啦哦。啊，这里底其实有一个部分，拄只你大运工要甲大家小讨论一下哦。你讲面对死亡，咱来有什么款的这种准备，好不好？咱来做什么代志？比如讲继承的规划啊，遗嘱写了是有人会叫咱下来做无？哈，这要注意啥？讲三点上重要，遗嘱是安尼啦，哈，好，第一，遗嘱哈，你原则上呐有迄个时间，哈，咱呐有去小可有财产，会写尽量甲写。啊，被写啥？你也在讲解示范，被写啥？看安怎分啊？听我意思无？就是讲一般来讲，咱遗嘱会使先写，啊，遗嘱写了吼，
这个遗嘱写了了后，其实咱原则上就是把财产拢分得清楚。啊，有的老爸老母伊无啥爱讲，伊有写但是唔讲。我的建议是吼，尽量讲清楚，先甲家里事者，譬如讲过年的时阵，咱唔免去忌讳讲啊，过年啦，你哪来讲这個？唔免，就是家族反正大家做伙时阵，就讲讲我财产分配好啊。我将来老啊吼，我有想要安尼分，来大家有意见无？我是安怎讲要安尼讲，你知无？因为你安尼讲吼，将来才袂有人有意见，讲啊，老爸拢互你塞人诶啦，老母拢互你去塞人诶啦，啊，大家来相告，唔通吼？你就是讲，做一个老爸老母，咱较有责任讲，反正我钱吼留一寡吼，我讲啊算也好啊，是我家己赚诶，我反正就是想要分嘛。嗯，啊，将来来老大老二老三，还是讲老大老二来，恁两个人我看要安怎分，我意见是安尼，大家有意见即马讲，无意见哦，无意见就安尼。他我可以当做主的时候，我先讲先下。好啦，上好是安尼啦，上好是安尼就唔通讲有诶，有老诶是唔敢讲啦，所以点点下诶吼，啊去加你遐，加吕律师遐。真正诶，你明明真正安尼，大家我甲你讲啦，这第一点，第二点，写写诶时阵会使家己写，用笔用笔都会使写，但是爱签名，爱写日期，日期签名拢有写好啊，你即个就遵守啊。没一定爱换你，家己写都会使用亲笔来写。写完爱藏在底，藏在譬如讲阿辉阿姐，我的意思是讲，譬如說你要找一个人去藏嘛，未使藏在家己拖来啊，是三度啊。我只能找你嘛，你听我意思吧。譬如讲，我有一个遗嘱执行人是我的好朋友，是我的亲戚。一定爱有遗嘱执行人吗？不，无嘛，无要紧。但是同好是有，因为伊才会使甲你处理这代志。无啦，我这样讲。三个家四个家，大家你玩的。你若用写一个遗嘱，啊，你放在拖下来，啊，结果你过往，还是你无法度处理。伊讲，譬如讲你五个囡仔，头一个找到这个遗嘱的，伊怎甲伊拆起？哦，看内底的这个条件对我不利，伊怎甲伊拆拆掉？世界上都无人知影你有藏一份遗嘱啊。对对对，啊，拆拆掉，那知影去用发现吼，法律上叫做剥夺继承权哦。唔能安尼吼，迄就无继承啦吼。你若拆掉去红知影啦，对，就是安尼。啊，所以拆掉你红知影就是安尼。那是讲咱老大人，咱熟年朋友对家己家里个无信心哦。这遗嘱写好，会使找一个遗嘱执行人，吼。啊，这执行人任何人拢会使，无一定爱大律师。爱二十岁以上啦，啊，剩的拢会使啦。啊，剩的拢会使。啊，可能以后十八岁。啊，嘛会使去找律师嘛，对不？哎，找律师买晒啊！啊，找律师，你讲，譬如讲写一个啊，叫你保管啊，那代志发生的时阵，你来处理。叫我保管有一个问题啦，我唔知道你往生啦。除非大家约束好势，讲你当年吼，你逐个月拢爱敲一通电话给我，确定我有往生啊，无律师都无用，你不要知道你有走无走。啊，现在真麻烦呐！那安尼。无啦，好朋友就好啊啦，好朋友，好朋友就好啊。好朋友就好。好。啊，我就想下好势，问题就不大了。好啦，那最后大家参考啦吼。其实吼，人够清楚的时阵，尽咱想啦，真济代志拢会使想好清楚，甲处理好好。唔通讲甲老来无多这个吼处理代志的时阵，感觉就无尊严吼。啊，代志拢无多照家己的意思。今日咱真感谢律师哦，来甲咱开讲啊。你再去没有开庭哦？今日有影响？不，今日为着你的这部我一点。为着咱的听众朋友啦吼，为着咱的听众朋友，好，啊，咱祝福大家吼。规划好自己的熟年，好不好？能够年轻的时候有遗憾，老来不要再有遗憾，遇见熟年的自己哈。来，吕秋远律师，谢谢律师哦，祝福大家，谢谢，感谢。